我是古阿莫，今天要来打电玩了。我发现我这个专门打电玩的节目伪装的真的是非常好啊。以前一打电玩马上被人以为我是来帮这个电玩做推广的。但我在我这个专门打电玩的节目里面打电玩，果然说我在打广告的人就变少了。我这招空城计真的是非常完美啊。跟大家说城里没有敌人，大家反而会以为城里有敌人。跟大家说我这个电玩节目都是广告，大家反而会觉得我这个节目里都没有广告，我真是太聪明啦，呵呵。好，那今天要玩的游戏呢，是这个推出手机游戏版本的墨香。这个游戏以前是个端游啊，如果你年龄够大应该就有玩过端游的时代，像我就绝对没有玩过哦。我刚刚说的那番话都是听我朋友说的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进行游戏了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游戏看起来应该是有分成四个职业。首先第一个职业是刀，冲锋陷阵高防御高血路的开路先锋，就是个炮灰嘛，开路先锋送死成功啊。而且拿刀为什么防御就会比较高？刀是铠甲是吗？那男刀客的造型跟女刀客的造型看起来好像没有太大的差别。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个耍剑的职业哦，这个职业介绍说他所向披靡江湖高手欸，所以刚刚用刀没有介绍他是高手，但是用剑有介绍他是高手，剑就是比较厉害的意思嘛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男剑客跟这个女剑客啊，为什么这个男剑客要蒙面，女剑客没有蒙面啊？所以男剑客长得很丑，见不得人是不是？这太过分了，怎么可以歧视人家的长相呢？好，接下来这个是枪的职业，不死不休绝境中反杀，所以平常他没有陷入绝境的时候他就打不赢敌人是吗？这么废哦。而且我发现现在看了三个职业，是不是只有这个男性用枪的人物没有穿衣服啊？他应该比较穷吧，所以绝对不能选这个职业啊，要把自己陷入困境然后又穷才有战斗力，听起来就超废的。接下来是这个拿弓静如处子，是哪一种处子？千里之外轻松取人性命的天才射手。所以其他职业都是智障，只有拿弓的是天才。而且我们绝对不会选这种贱货职业啊，你看躲在远远的地方偷射敌人，要不要脸啊？身为一个男人，我们肯定是要跟敌人正面对决的嘛，怎么会选这种贱货职业呢？好，那看了老半天，很明显的最适合我的就是这个男剑客职业嘛，尤其是我这种见不得人整天躲在家里的宅男，最适合选这种蒙面的职业了，跟我本人非常搭配啊，见不得人嘛，所以我们这个职业的名称当然也要选见不得人啊。 OK， 那我们这个见不得人的职业就创建好了。那一进到游戏里就有一个童工跳出来跟我说，主人欢迎来到新的江湖。所以为什么我会有童工？这是违法的吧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来到了一个叫做兰州的地方。那我一来呢，有一个叫香香的少女就跟我说，少侠出入兰州小心为上啊，你平常走在路上一个女孩突然出现跟你说要小心啊，一定就是看你帅嘛来搭讪的嘛，所以这个香香肯定是暗恋我们啊，但是我们见不得人啊。再来我遇到一个叫黑色小鸡鸡的村民跟我说，少侠最近江湖上发生好多大事。什么大事？然后我的同宗就出来问我说，主人你要当好人还是坏人？当然是要当坏人啊，我们一定要当一个坏男人的吧，因为女孩子都喜欢坏男孩啊。你都没看电影吗？坏男人玩坏的女孩心都要好男人花十倍的心力去修复欸，当然是当坏男人比较爽啊。接着我遇到了一个铁匠师傅，莫名其妙送了我一把刀不对，是剑。为什么他送我一把剑？然后钱庄管事跟我说，正义与邪恶的争斗永无休止，这句不是废话吗？而且他还送了我30000块哦，这个村里的人好像都蛮好的嘛，一直送你钱欸。接着我遇到了一个刑部官员，刑部官员应该就是警察的意思嘛，成王败寇，作为正派人士手下败将，魔教的人们一直含恨在心，所以呢，为什么都不讲清楚啊？接下来是一个药铺郎中，就是医生嘛，哦不对，是药师。他跟我说，小呆呆最近有点猖狂，快去教训教训他们哦。这个村里的人看人不爽就揍人的呢。接下来我的同工又出现跟我说，面对疾风，感受疾跑的快感。这个我的同工意见很多呢，所以我就很快速的跑去要打小呆呆。小呆呆是什么？所以小呆呆就是个怪物。但是我们到底为什么要打小呆呆啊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因为药师讨厌呆子啊。我打完之后有一个警察出来问我说，前面的食人花在干嘛？干，你不会自己去看哦？所以我就来打食人花。所以我知道了，我这个见不得人的蒙面剑客很讨厌植物，一定是这样的没错吧，不然我好端端的干嘛打花哦。接下来刚刚那个黑色小鸡鸡跑很快哦，一下就跑到我的前面了，跟我说快回去小心路上遇到双双豪，所以我现在赶快回去。结果我往前跑是什么意思啊？然后我要采一朵花是吗？我为什么要采一朵花？我懂了，在这个兰州地区的人，他们讲的兰州语跟我们中文应该不太一样，兰州语的回去翻译成中文就是采草的意思，应该是这样吧。接着我才遇到了双双，然后我就要打双双，然后打完双双之后一个任务引导员，所以你
知道哦，这个世界很怪啊，任务引导员是干嘛的？听起来应该是引导人家解任务的嘛。但是你身为一个侠客，你来到一个奇怪的世界，你到底为什么要解任务啊？你他妈来这个地方就是来探索世界的嘛，干嘛要帮人家解任务？所以你知道这个设计都很怪啊。那这个任务引导员跟我说，公子书叶10年前从明教的魔窟里逃出，关我屁事啊，讲清楚啊，他为什么要逃出，他干了什么事都不讲清楚，真的很生气耶。然后突然间我就一飞冲天，我使用轻功是吗，我就飞回村庄内了。所以我现在飞回村庄干嘛？跟钱庄老板讲话。钱庄老板接续着说，墨香是书叶10年前的朋友是吗？所以跟我讲这个干嘛？我知道了，是在靠北我没朋友嘛。他说书叶有朋友叫做墨香，而我没朋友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什么态度啊？而且为什么这件事情要分两个人来告诉我？任务引导员跟钱庄老板很熟是吗？有一腿是吗？这个兰州里的人都很莫名其妙欸。然后铁匠师傅又跟我说，每一个人都是一颗棋子，又是一个控制别人的棋手。我知道了，这个铁匠专门喜欢讲废话，这不就跟每一个人都是好人也是坏人一样吗？每一个人都很聪明，但也都很笨。重点是讲这句废话要干嘛？接下来我遇到了一个书铺先生，就是卖书的嘛。他跟我说，城外的瓜牛又不安定了，少侠去看看吧。卖书不好好卖书，你管城外的瓜牛安不安定干嘛？你另外一个身份是观察员是吗？要观察瓜牛啊，还是学校作业？哦，忽然我就进入了一个恶魔广场，然后我就开始跟一个脸是头的怪物打架。为什么我好端端的要跟别人打架？我是一个奉公守法的，我最讨厌打架了。为什么我要打他？好，打完后，我就继续去找卖衣服的老板。所以我刚刚去恶魔广场打一个脸长在身上的怪物，到底要干嘛？衣服店老板跟我说，人要漂亮要靠穿衣服。废话，我知道啊。所以嘞，接下来我跳过一座墙，跟一个工匠讲话。等一下，这里明明就有一扇门，我不走门，我用飞的进来，我这就是在装逼嘛。欸，而且我发现，我不是应该要蒙面吗？我的面罩嘞，所以我不戴面罩，又装逼不走门飞墙，所以我选了一个自以为是的职业嘛。哎呦，那好像还蛮适合我的啊。好，接下来工匠叫我去岔路口看看，然后我就学会一个技能了。重点是我的同工又跳出来跟我说，点击人物头像，打开系统清单。所以到底我是主人还是他是主人？为什么都是你在指使我要干嘛？可恶，你给我去旁边罚跪。那我的同工跟我说可以修炼技能。接下来旁边的首饰店老板娘跟我说，少侠你又来了。我没有又来的哦，这位小姐，我记得很清楚，我绝对是第一次来找你吧。我前面应该没有跟什么首饰店老板讲话吧，所以你肯定是在装熟嘛。那你跟我装熟要干嘛？就是叫我去帮你弄些兽皮是吧？要兽皮是吧？你知不知道跟人家要兽皮是要以身相许的啊？所以我就又一飞冲天的飞出来要去打兽皮是吧？结果我飞来跟一个叫风清扬的老头讲话。所以打风清扬他就会掉兽皮是吗？风清扬就是野兽是吗？我到底为什么不是飞去打兽皮，而是飞来找风清扬啊？然后这个风清扬他送我一把武器，无功不受禄啊！你送我一把武器干嘛？你喜欢我是不是？问题是我不喜欢男人啊，所以你送我剑也没有用啊。接下来我就开始打这些大瓜牛。大瓜牛是多久之前的事了啊？是刚刚那个书店老板叫我去观察的吧？问题是我现在进度不是应该已经进展到要打兽皮了吗？好，我打完瓜牛之后，旁边出现了一个巨灵神的原神跟我说，怎么样，还好对付吧？这次可错了他们的锐气，是指刚刚的大瓜牛吗？所以你错大瓜牛的锐气要干嘛？由于我听不懂他们在讲什么，所以我就跑来砍树是吗？我得到了一颗蓝木，要干嘛？哦，我拿一颗蓝木要干嘛？接着我遇到了一个浪客，他跟我说江湖那么大，我也想出去看看，赶快出去，赶快远离你们这个兰州的地方。你们这兰州的人都神经病啊，讲话没头没尾，都不知道在冲啥小啊。我又在附近逛了一下，我遇到了一个镖师，他问我说，兰州还不错吧？你还敢说还不错？你可不可以解释我从头到尾到底都在干嘛？整个兰州的人都跟我讲一些不知所云的话，兰州哪里还不错啦？根本就是想要气得我血压升高嘛。接下来这个镖师叫我去打旁边的食人草吗？打完之后我就要跑去找刑部官员，就是警察局嘛。我应该是要去找镖师领赏金吧，我帮镖师打那些食人草，然后我就走掉了，当然是要回去讨报酬啊。哦，到底在搞什么东西啊？刑部官员跟我说，少侠走吧，有空常回来。我绝对不会再回来，我再回来我就是智障，气死我了。那我可以走了没？我还不走，我来找钱庄管事。找他干嘛啊？钱庄管事跟我说，少侠我们都会想你的，想我不要用嘴巴说啊，想我就跟我一起走嘛。最后我跑来跟这个叫香香的妹子道别，再见了
了少侠，然后我就离开了。我终于离开了吗？太好了！离开之后，我来到了这个清华池。那清华池有一个叫零售服务员的人，这名字也很怪，他是姓林，叫售服务员是吗？少侠当心，这边到处都很危险。那很危险，你们都在这边干嘛？你们都在这边表示不危险嘛？接着我就要去教训黄虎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来打老虎，证明人类比老虎还危险嘛，是这意思吧？但打完黄虎之后，我发现香香竟然在旁边。香香刚刚不是跟我道别了吗？这个香香是刚刚那个香香吗？所以香香一路尾随我过来是吗？你喜欢我就直说嘛，为什么要偷偷跟踪我呢？这样很变态啊。我家真的还有一个空床位可以借你睡啊。所以香香，你确定你喜欢我这个见不得人、该蒙面却不蒙面又自以为是的剑客吗？你确定你要喜欢我吗？所以你看嘛，我刚刚一开始说我要选当坏男人，果然是正确的。这么坏这么废，香香还是喜欢我，所以你们都去当好男人吧，坏男人这种事情就留给我来当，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啊？那香香跟我说，蛇姑神挡住入口了，我们都不敢过去。其实你不是不敢过去吧，你是想要等我来带着你一起过去吧，所以我又去踩蔷薇送给香香。所以嘛，你看坏男人多懂得如何把妹啊，不好好的帮他处理这个蛇姑神，要先去采草采花是吧，送给香香，把妹就要送花嘛，我想香香跟我回家的日子指日可待了啊。接下来我就帮香香去旁边打一些书仙珠。你知道为什么我要打书仙珠吗？因为这些猪哥一直缠着我的香香啊。打完这些猪哥之后，我要先约香香去看电影啊，反正香香看起来超喜欢我的啊。至于我跟香香之后会发生什么事，你就自己来墨香里面看吧，我才不会告诉你我要带香香去哪玩呢，哈哈。那要离开前你也知道嘛，现在的手机游戏讲求的是轻松玩游戏，所以肯定是会有这个什么离线挂机功能的啊，就是你离开游戏它还是会自己玩嘛，你离开游戏之后你的人物还是会自己跟香香去约会嘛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了啦，反正就这样了，拜拜。